就在今天，本来我没什么事儿，就在岛上炫耀我新卡的 bug， 看看身上这光滑，这还不是蛋仔岛最靓的仔。可是就在这个时候，突然跑过来一个仔仔熊，他说这个 bug 他早就知道了。我想不对呀，这 bug 不是昨天才刚刷新出来的吧？因为我是利用井盖才卡出来的。这样仔仔熊还是不服，说我也就只能这样了，再也掏不出来什么新玩法了。嘿嘿，既然他都这么说了，那说什么我也要掏出我的压箱底绝活了。没错，就是这个地图里面的玩法，那是相当然后，我们就这样过去了。最后一关，我们直接扔掉方块，就能飞到终点，直接通关。